我是万万都没有想到，把五花肉放在锅里面蒸一蒸，出锅瞬间变成了高级酒店的一道特色美食，吃过的人都赞不绝口，而且是桌桌必点。今天我就把这个方法分享给大家。首先，我们准备8块钱1斤的五花肉，五花肉现在价格也非常的便宜，你们那边多少钱1斤呢？把五花肉给它清洗干净，然后直接放入蒸锅中，盖上盖子，开大火水开计时蒸30分钟。蒸好之后，我们用夹子把它取出来，放在菜板上，用我家祖传的宝刀给它切成薄薄的厚片。朋友们，我每天都在用心的教做菜，如果对你的厨艺有所帮助，请动动你发财的小手，帮我点赞转发一下吧，非常感谢。切好以后，直接倒在无水无油的锅中，开大火煸炒，煸炒出五花肉里面多余的牛油。